一次性抽完600根烟会发生什么？老外做了一个实验，一次性买了30包烟，将棉球放入容器内，旁边放一个抽风机，用管子和容器连接，来模仿人们吸烟的过程。这是点完1包烟之后，5包烟之后，10包烟之后，15包烟，20包烟，这是30包烟，总计600根全部点完之后。这一前一后对比很鲜明，叫你的家人别抽了。如果实在戒不了的话，滤嘴用起来。这一盒有100支，粗细都可以用。